没有反应。呀呜！难得站起来抓。蓝色啊，你下半身去哪儿了？你下半身动都不动的，跟海豹似的，不海豹。全脚也就那一个指甲了，是不是？宜宾，女宾小姐。他正喜欢抓这个头，比戴的更好玩。就被酒精壮汉压住了。我打的结哎，好厉害，更好玩了是不是？好家伙，这小肚子，这脚跟假的似的。这什么大肚皮？是谁呀？这么大的肚皮？发现布偶这颜色吧，就是。像天生的，又像是脏了，都有点发黄，发黄发灰。反正我不给你洗澡，等你主人来接你再给你洗。掉下去了，掉下去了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掉下去了。哎呦，这小脚翘着。啊，我问他一下，我不知道他中午还回来吃。